帐篷因为打呼，你这是卡通啊！每小时要塞住5次以上，而且每次要超过10秒，称之为睡眠呼吸中止症。很简单的就分辨真假蜜。我猜这个是真的，很像不是。啊，不是，这是手摇杯。OK， 好，哪一个泡泡一下就消失？这个，对，所以这个就是假蜜。如果你家里买到的是字看得非常，那舌头的肌肉怎么训练呢？开始这个扣呢要扣36下，然后你在转圈的时候要转13下。我就看到一屋子的那个天竺鼠在里面。够打。啊，我们这是看脸的啦啊，我的脸就是比不上。完成啦，好澎湃哦！关键藏在细节里，别让身体不开心。大家晚安，我是 Selina。观众朋友，你睡觉的时候会这样打呼吗？不要以为自己是因为白天太劳累才会打呼，有可能你是睡眠呼吸中止症，这可是会引发一堆慢性疾病哦。让潘老师告诉你。没错，现在台湾大概有800万人有打呼的困扰哦，而且这800万人里面呢，有45万人已经严重到变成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这个真的非常严重，而且可以引起像肺动脉高压、脑部慢性缺氧，引起非常多的疾病。所以今天我们要透过食疗，要给你由吴秉辰师傅给你这个美味的防打呼料理让你一夜好眠不打呼。好，欢迎今天参与讨论的专家们，欢迎，还有嘉宾朋友，欢迎。原来这个打呼不是好笑而已，还是真的是有点危险的。那我们一开始就要请陈医师来教我们。自己通常听不到自己打呼的声音。对啊。不过有一个很小的小方法，只要需要一面镜子就可以检查你会不会打呼。哦，一面镜子就可以了。那如果拿一下镜子，在大家看电视在家里面找一面镜子来，你对着它，把你的舌头把嘴巴张开来，然后舌头往外吐，然后讲那这个时候呢，你应该看得到你的悬雍垂水滴状的那个吗？哎，悬雍垂有人叫小舌头好清楚哦，很清楚，棚内的光好清楚，很清楚，那就比较不会打呼。好清晰哦，真的清楚的不会打呼。你们有看到吗？还是麻烦陈医师来帮我们这。都看到了，可以给陈医师看看是。哎，我们看一下，看一下，哎，有看到了，我看到了，很清楚，很清楚，有看到了。对啊，这个Selina也非常清楚，所以看得越清楚的话，表示你这个呼吸道越宽敞。所以那个空气进入的时候呢，就不会产生一些阻碍，就比较不会打。所以如果观众朋友，因为他可能也跟我们一起测试，他发现他看不到那个这个水滴状的小舌头的时候，它就是有可能会有呼吸中止症，可能有90%的几率是这样子的。当然跟天生每个人的这个骨架、骨头的这个口壳的构造是有关系。不过当你的舌头比较肿大比较水肿，或者是你咽喉部位的赘肉比较多，你知道赘肉是什么吗？咽喉有赘肉啊？有对，你看我们有些人会有双下巴，有些人会有蝴蝶袖或尾鱼肚。那你想想看，在你的咽喉如果有这样的构造的话，是不是会有一点？这个影响你那个晚上睡觉的呼吸所以这里还不能练呢，对不对？对啊，你手上还可以练哑铃，我们这里怎么练？可以练哦，但是要仔细收看我们节目，等一下都会教大家哦。那讲到打呼，想问一下那个郎姐跟 Jacko， 你们自己有打呼的经验吗？就是常常在爬山啦，比如说我们10几个山友住在那个你知道这个扎营的地方大家都住在帐篷里面，你几乎可以看到那个帐篷因为打呼。你这是卡通啊！哎，整个晚上你知道山里是很安静的，就我们全部那个声音像交响乐一样完全睡不着。那么夸张？但是回到这个正题，打呼如果不就医，到底会有哪一些疾病呢？潘老师，会的影响很大，因为为什么？因为我们打呼的时候呢，呼吸道是狭窄的，所以因此空气进入胸腔、肺部的这个量是少的，所以脑部就会开始产生慢性缺氧的现象。那脑部只要一产生慢性缺氧以后呢，它就立刻会打电话告诉心脏，所以这时候心跳会增加，
因为心跳要想办法增加，把氧气供上去，但是其实不是心脏的问题，是肺脏拿不到氧气。所以因此就会产生所谓的高血压、心脏病，这个原因是这样出来的。而且在高压下呢，也会产生肺动脉高压，肺动脉也可以产生高压，所以也有可能产生中风。然后由于脑部慢性缺氧，这个脑细胞也会出现问题，所以包括失忆，然后包括听力受损啊。接下去忧郁症、恐慌症都会出来，这些都会，然后早上起来会头痛，这些都会造成很大的问题。所以潘老师，这打呼是说真的就是很大声就是很危险吗？不，它是这样，就是说那个打呼声是因为气道狭窄的部分肌肉震动产生的声音。所以的确是跟音量是有没有错，音量是有明显的差别的。对对对，然后但是呢，再严重下去呢，就是呼吸会停止，因为它封住了气道，没有空气了。可是问题是一没有空气的话，脑袋马上就感觉得到，所以它就会呼叫什么？呼叫你醒来。所以我们都以为是被自己的呼声吵醒，但其实不是。对，那但是它有一个非常大的定义，就是你要定义为睡眠呼吸中止症呢，每小时要塞住5次以上，而且每次要超过10秒。则称之为睡眠呼吸中止症。我刚补充一下那个刚刚潘老师讲的那个高血压哈，我们在临床上发现很多人来看诊的高血压患者，其实你不用给他降血压药物，光是把他打呼治疗好，他血压就降下来了。哦，那尤其这种就是平常都好好的，那有一阵子开始高血压，这种人你要第一个要怀疑的是他是晚上打呼导致睡眠中止。那这种人，如果你不管他光是用高血压药物的话呢，他可能这个问题会越来越严重，甚至最后老年失智症，在未来大概5到10年，我们医学界会慢慢的证实，它就是睡眠中止所引起的。哦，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呢，我们在熟睡的状态，我们大脑会那个脑脊髓液会把大脑细胞的那个毒素把它排掉，它只发生在熟睡。那如果说睡眠中止的话，它的熟睡时间变得很短，那它的那个例如说阿尔法类淀粉斑块这种代谢物没办法排掉的话，它日积月累，它就会变成老年失智症。那现在医学界已经慢慢发现，这个可能是一个最可能的原因啊，因为现在老年失智症那个罹患率是非常高的。是。那当然了，打呼跟睡眠中止的罹患率也越来越高，两个是不是有密切的相关？我们很快就会有答案。那我这边有个很简单的一个物理的方法哈，可以把打呼缓解。其实我以前是打呼的，但3年前就不打呼了。哦，那怎么不打呼？首先我们了解为什么打呼啊？这边有个解剖图，一个侧面图，我们看一下哈。我们这个咽喉的部分哈，它有舌头啊，还有一些就是有一些结构。那如果说我们平常睡觉的时候呢，睡一般的枕头会让这个呼吸道怎么样弯曲，对不对？因为这样子，因为这样子嘛，所以我们中文说高枕无忧哈，但是高枕其实是有忧的，为什么？对，因为你用枕头把头垫高之后呢，你的呼吸道会弯曲。那本来已经很狭窄的时候，这个时候又弯曲的话呢，就非常容易打呼。所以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如果可以保持这个呼吸道是一直线的话呢，打呼是不是可以就不见了？的确是这样哈。像陈医师自己的经验就是，我自己实验的结果呢，非常有效啊。这边有2个枕头哈看起来很像，但是这个枕头我用了3年，发现呢，我睡觉的时候哈，我拿给大家看哈，这个枕头是长这个样子的哈。我把头呢放在这个地方，那你从侧面看的话，它这边有个这个支撑点，一个 support， 它就把我的脖子呢顶起来了，所以我在睡觉的时候，我的脖子是一直线的。那其实这个没有什么大道理，只是让你的脖子啊，就是那个呼吸道气管呢不要弯曲。那很奇怪啊，你这样睡了以后呢就不打呼了。当然了，前面2个礼拜是很辛苦的，因为你不适应这个枕头。等到你花2个礼拜习惯它以后呢，不打呼了。那另外这个枕头看起来很像啊，其实呢它中间的地方做得不好。所以这个头没办法掉进去，所以旁边这个叫什么？这个地方没办法支撑脖子，所以这个枕头是无效的。那另外我再补充一下哈，我们必须要了解自己打不打呼啊。另外还有一个方法，你可以去用手机下载一个 APP， 然后它可以去晚上你睡觉的时候呢，把那个手机对，可以记录你的睡眠的状态跟录声音。它会录声音的所以你晚上打呼的时候，它就自动把你的声音录下来。早上起来一听，原来我打呼是这个声音。那我最近3年以来哈，我已经听不到自己的打呼的声音。只有2次我去住旅馆的时候忘了带枕头哈，我恢复到一般的枕头，我又打呼了。那隔壁邻居就跟你讲说你打呼了。我是用那个录音把它录下来的。是好，谢谢陈医师。那接下来呢，我们要介绍的就是
防打呼的好食材哦，是什么呢？先不要按。因为在潘老师的桌上，我好像等丢一样。这个到底是什么神秘食材呢？要请潘老师帮我们揭晓。对，那其实我们在软腭，我们整个口腔里面有非常多，上下都有很多软组织。这些软组织在我们年纪大的时候呢，就老化就塌下来了。所以我们其实简单讲，就是要防老化，防这些软肉塌下来。基本上我们要有什么？要优质的蛋白质。然后另外就是说呢，我们女性年纪大的时候，雌激素停止分泌。所以它就会造成我们的肌肉的松弛，所以又是优质蛋白质，又有天然的雌性激素，你猜是什么？我知道，我们都有看到脚本，没有了。优质的蛋白质又有天然的雌激素，你猜到了吗？我想观众朋友应该心里有答案，如果有看，对啦，那就是无糖豆浆。好，豆浆代替牛奶，预防睡觉打呼。潘老师是吗？它是这样子啦，因为很特别的是呢，牛奶里面有乳糖，然后呢再加上一般的牛奶呢，大部分大家都温度比较低的喝，所以你会发现喝了牛奶开始生痰，或者鼻子产生鼻涕的话，你打呼就增加了。现在这个神秘食材已经揭晓啦，那接下来呢，潘老师，那我就要把这一杯这么好的无糖豆浆交给吴秉成吴师傅，看他能不能变出美味的防打呼料理。哎呦，欢迎吴师傅。在我们要用豆浆做什么样料理呢？我们用豆浆来做一个烧菇拉面。哎呦，烧菇拉面，是说那个菇够里面没有写到豆浆是烧菇。烧的意思就是拿菇呢来做一个干烧。干烧。那如果荤食的话，可能放这些什么叉烧啦，或者一些所谓的一些排骨肉这一类的。尤其是拉面这个所谓的浓汤。那这个浓汤其实它是有个小技巧，你就不需要熬那么的久。是哦。对。那这个浓汤部分其实我们刚才讲到豆浆，对不对？对。那这边准备就是我们的手工的拉面。这个拉面呢，对，我们就现煮现弄。我们在这个水里面记得一定要加2匙的盐巴进来。为什么？那这个面进来之后呢，它也会产生有味道扒在这个面体上面。再来就是菇类，我们今天用的是杏鲍菇。为什么我看到豆浆就开始一直生痰？是牛奶才会生痰，你要误导大家。我为什么这样子？心理作用。因为我没戴手套，我用夹子应该可以。用夹子就好啊。家口又来了，好开心啊！2厨又有3厨了。我把你夹进去。谢谢。来，那直接就做画刀。每次都这样。画十字刀的原因就是呢，它等一下的一个受热程度会比较快，比较入味。两面都画刀是？两面都画刀哦。就是把画刀就进来把它接。那师傅，你画刀的时候，我要问一下那个营养师，好，就是豆浆还有什么样的营养跟好处呢？对，其实讲到豆浆，一定观众朋友要考虑的是，你喝的是真豆浆还是假豆浆哦？因为其实外面很多这种价格很便宜、量很大的，其实它有可能是用豆粉泡的，那当然它的营养价值就会大打折扣。所以很多观众想说，那自己制作豆浆会很麻烦吗？要不要豆浆机？其实真的不用。像营养师我自己就会去买这种非机改的豆，黄豆或黑豆，其实黑豆也可以，然后把它洗干净之后泡水泡1夜，完之后把水倒掉，再重新装水，然后放到电锅里面，外锅放2杯水蒸好，然后放凉之后丢果汁机，甚至连过滤都不用过滤，就是又香又纯，然后膳食纤维又高的豆浆。对，当然如果你喝到的是真的豆浆的话，它里面就是像刚刚潘老师讲的，有优质的蛋白质，还有10几种矿物质，甚至维生素 A、维生素 B 群。但是其实讲到豆浆，有3个迷思，一定要跟大家做一个纠正哦。第一个是很多人常常觉得自己有痛风不能喝豆浆，但是已经有研究发现，如果你选的是无糖豆浆的话，其实你反而可以预防痛风的发生。你主要原因是因为补充豆浆的时候，适时补充豆浆，其实你补充的水分，再加上植物性的蛋白质，它可以取代动物性的蛋白质。第二个呢，很多人像刚刚讲到牛奶。很多人讲说，那豆浆是不是含钙也很高？我不敢喝牛奶，我用豆浆来补充钙质。但是其实豆浆里面的钙跟同重量的牛奶比较起来，不到它的1/10，所以不要再觉得喝豆浆可以补充钙质。那第3个就是，如果你真的自己在家里做豆浆，记得无论是电锅或者是瓦斯炉，一定要煮熟，因为如果你的豆类没有煮熟的话，它有一个成分叫做皂碱，它会过敏。那我想利用这个机会
请示彭太医。彭太医，对，我们想这个豆浆啊，对这个打呼是有帮助。是不是有？就是打呼的人是不是其他的食材也可以吃？食材的部分哈，刚刚沈院长看到这个豆浆，还有这个牛奶，会觉得好像看到豆浆也会生痰。其实啊，白色的东西在中医来讲润肺，而且润喉。像打呼来讲，它属于这个呼吸道以及我们气管相接的地方一个肌肉不平均、张力不平均，产生一个呼吸的声音。所以其实白色的东西会有助于缓解这部分的不顺畅。像山药也是啦，今天选这个杏鲍菇，杏鲍菇也是白色的，很好的这个。还有像这我看前面有这个豆芽菜啦、芽菜，或者是一些像沙参啦、贝母这类的食材，其实都可以帮我们缓解打呼的症状。但是有些食物要避免啦，除了牛奶之外，红豆汤这种甜的红豆汤也要小心。或者是会生痰的东西，像太酸的柠檬汁，可能要小心。对，酸的、甜的，还有辣的东西也是会生痰，也会增加胃酸的，它也会让你更容易打呼。这样。好，我这边把它煎香了哈，这时候高汤就把它进来，超香的。哦，来这边有海带芽，也把它放进来。基本的一个高汤，豆芽菜，这时候就把它放进来。真好，光这样看起来已经好好吃了。蛤蜊呢，整个就提鲜味跟甜味的，是把它放进去。那我们的菇类是不是刚刚已经干煎过了？对，所以它两面的表面你会发现到它会有一点点所谓的水分不见了，会往里下凹。你看我现在这高汤就进来之后，它就开始马上就吸收进去，就鼓起来，就鼓起来了。对，那你如果说啊，我在家里的我的刀法没有这么好的话呢，其实你就可以划个2刀，切个变小块的也 OK。这个应该大家都可以做得到了，因为我也做到过，只是要花比较久的时间。我真的有。现在这一段是炫耀文的。没有，就是我切一块，师傅已经全部切完了。哦。但是我的意思说，妈妈在家也可以。对呀。如果你要有呈现这种刀工的话，只是时间要耗比较久。好，其实这个煮的时间好像开了。蛤蜊开了，你可以准备下一个动作可以进来。蛤蜊开了，这时候我们的豆浆可以进来。哇，看起来很浓郁哦。马上变浓汤哎。变浓汤了。它第一次的一个浓汤，先把鲜味煮出来，再来第二次的豆浆是浓汤，再来更浓郁香醇的就是这个味噌。哦。那加味噌之前，我们先可以准备一点酱油。其实如果自己打的豆浆，它会更浓，因为那个纤维都在。对，纤维其实都会在。我们这应该是去买现成的那种豆浆吧？可是有些早餐店生意很好，它的豆浆还是就我们刚刚有提到的，还是用粉状的。那如果说你可以测试那个豆浆它是粉状还是自己煮的，那其实在热豆浆是最好呈现的。热豆浆你在上面让它吹点风，凉了，它上面有一层膜，豆浆膜，那表示说这个豆浆它自己现磨现出来。还是问早餐店老板，你的豆浆是不是用粉？然后看老板有没有眼神闪烁。没有，你要问老板，这个豆浆的粉是上等的粉吗？来一点的酱油去做调色哦，一点酱油进来做调色。这个颜色就很像豚骨拉面的颜色了。哦，对。来，再来。哦，加味噌了。哦耶，哦耶。好，放进来，就锅在旁边这里，转成小火。好，味噌要用完。豆浆进来之后哈，就不建议一直在做大火烹调。它会结。其实这个时候就算关火也可以吧，师傅。其实就是小火就好，小火就你可能有一些食材，你还要让它再入味一点点。哦。其实这道料理真的很均衡啊，有淀粉，有蛋白质，也有蔬菜。对呀，而且看起来就好好吃哦。那所以上面那些沫就是那个豆浆的那些吗？对，有些就是豆浆，它本身就是它的一个所谓的过滤。它有些杂材会在里面哦，够卤蛋，哇，溏心蛋，溏心蛋，那放旁边这样排进来的，好。那我们这个蒜泥是什么时候加？蒜泥就是最后点上去做整锅的一个提味。哇，蒜味拉面。对啊，蒜味味噌拉面。味噌豆浆拉面，名字越来越长。蒜味味噌豆浆鲍鱼拉面。对，这个烧菇到后来吃起来感觉其实蛮像鲍鱼，对。一般我们的日式拉面，它的咸味都会很重哦。那我们台湾人的咸味，我们可以用这个蛤蜊跟水去做调和。然后它还放了很多的那个海带，真的好到不行。对呀，对。所以有时候其实上班族不见得要煮什么4菜1汤，其实煮一道这样子也很均衡。所以我这边把这个
葱花放进来，在你的水里面，一样用小火让它煮一下，它其实香味跟甜味会更好。要撒在这边啊，那后续的排盘那交给你了，好。又惊慌了起来。把气往下引，它就不会上逆变成打嗝，这样就在我们的脚侧面丰隆穴，按的时候会有酸的感觉。整个呼吸道的肌肉要训练到，所以就特别提到了2个，好痒哦，转13，好酸哦。转13下。那后续的排盘那交给你了，好。又惊慌了起来。因为他根本就觉得已经排好了。啊，我排什么？我已经准备要拿筷子的时候，准备去了。其实我们知道一般的浓汤啊，大概都是什么奶油浓汤啊，或是奶油底的，或什么南瓜汤，大概都要加奶油或牛奶，因为这2样食材又容易会引起打呼，所以他现在用这个方法可以取代用豆浆来治疗。对于这种容易打呼的人，这样平常这样子长期保养吃哈，其实效果还不错。所以衍生来讲，如果说今天这个拉面上面再加一片cheese，哇，那方向又不一样了。对，就变成打呼料理。哎呦！这个蒜泥你就把它点在上面。哦，太过分了！多放一点没关系。哇，我会有多臭？天会有多胀气？多放一点没关系。老师说多放一点，多放一点，多放一点。全部人都要吃，大蒜是好东西。 OK，好，就这样。好，不过再打字。完成了，好厉害哦！不难。哇！史上第一次，每个人的碗都是满的，我们开动啦！不是，这个还不是好笑的，是那个后面大家没拍到的部分。吴师傅一煮完，人就被我们挤出去了，我们全部在那里夹面，没有人理他。真的第一次没有人要李师傅，自己来忘恩盛的。负义这样。哇，哦，好鲜哦！加入这个豆浆以后，整个变很浓郁的感觉。那味道好搭哦。哦，你那个而且蒜味这个跟味真的是增好搭。提味提到太好了。好好其实这蒜吃哦！头很特别，它在生吃的时候，因为有点辣，所以容易胀气。然后因为加到汤里，很快就是变熟的，那本来就不会胀气了，所以也比较不会引起打呼，而且看起来是浓汤，其实它的热量并不高。非常的清淡。因为为什么有些浓汤热量是很高的？因为放一大堆脂肪在里面。油对对对。所以利用豆浆来增加口感，真的热量又不用担心太高。接下来呢，吃完好吃的拉面，我们要来进行的是中医师的教室，要教我们穴道按摩，还有潘老师用一些训练方法可以舒缓打呼哦。麻烦你。其实中医觉得打呼啊，就是你的肺气不顺，你的痰上逆，所以你会觉得容易打呼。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让它肺气下逆，怎么下逆呢？我们这边的喉咙的这个深层的肌肉要去训练它。刚刚就说，肌肉可以训练，腿肌、腹肌都可以训练。那舌头的肌肉怎么训练呢？其实它训练方法非常简单，只有一个原则：用力把舌头吐出来。对，我们现在就一起做，是不是？我可以先示范一次，大概就是像这样子。就是我们刚刚看我们悬雍水这个姿势。不要这么真体。我太用力了吗？对，我们而且我用到这边都好像要裂开了。对，所以你要觉得你是用喉咙深部的力气把舌头伸出来然后快速的缩回来之后，再吐出去然后大家跟着我做10下，开始不用发出快声音。好，大家都已经做完舌头的运动了，这样晚上回去就不会打呼，而且可以让我们的呼吸量更好。潘老师是打盹吗？哦，没有，他没有做，当然不是，老师没有在做。你今天如果已经是很严重的打呼，你一直训练这边的肌肉还不够，我们要让我们这个上逆的肺气下行。怎么下行呢？我们透过按摩我们脚部的一个穴位，把气往下引，它就不会上逆变成打嗝这样子。所以现在教的是穴道按摩。对，那我们今天取穴的位置哈。其实很简单，就在我们的脚侧面丰隆穴。丰隆穴哈，它是我们胃经的络穴，意思就是说它是一个很丰富隆起的穴位。所以我们脚穴的时候，在我们的膝盖的这个凹窝以及我们外踝的中点，然后这个胫骨外大概2寸特别凸的这个位置，按的时候会有酸的感觉，可能没有哈？有吗？有。对，这边一按，我们的胃气就会整个下逆，所以你如果本来会打呼，那你晚上不一定要把它吵醒，你可以按它这个位置，它就会马上停止这个打呼的现象。惊喜！如果是这么酸的话，
对哦，所以这个也是可以防打辅助呼的对太好了，这平常做2招观众朋友要学起来哦。谢谢钟医师。众所期待的潘老师健康操时间到了，欢迎潘老师。这个非常重要哈。我发现说呢，最近研究这个古书啊，才发现说古人其实已经把所有运动的方法教在这个3000年前的古籍当中啊。是。那我今天要教的是唐朝的一位名医，叫孙思邈。他有教我们一个养生13功法哦，当时他也叫药王。那今天因为我们是整个呼吸道的肌肉要训练到，所以就特别提到了齿长扣跟漱玉经2个。那么齿长扣是怎么个扣法呢？第一，你嘴巴是闭起来的，好，闭起来的，然后呢，舌头微微的卷上上颚。因为要防止在扣齿的时候咬到舌头，所以舌头要轻轻的往上扣，等于顶住你的天庭的位置哦。然后呢，牙齿不是很用力的咬，是轻轻的扣，而且是前排后排一起都扣到，只要有一点点声音就好，你不要给我用力压啊，不是哦。这个扣呢要扣36下，扣36下。哦。所以你就会感觉到，你其实整个地方都动到了。那你每天早上起来可以做个1遍2遍。那如果开始有口水的话呢，你把口水全部吞下去，啊，全部吞下生津啊，全部吞下去啊。那第二个呢，漱玉经怎么漱呢？第一是在牙齿的外缘，你嘴巴还是闭起来，舌头伸到牙齿的外缘，然后在牙齿的外缘转圈。啊，你试试看，对，就像那个这很像吃完饭剃牙，对，没关系，这样没礼貌。然后呢，然后你在转圈的时候要转13下，然后你转的时候口水开始一直升，你们发现口水一出来，等到13下转完，把你的口水吞下去。对不起，我一定要讲出来，因为太好笑。从刚刚那个扣齿呢，到现在这个转舌呢，我就看到一屋子的那个天竺鼠在里面，好好笑，它真的很像天竺鼠。对，然后呢，第2道呢是舌头在牙齿内转圈，牙齿内，好痒哦，转舌头好13，酸哦，转13下。所以这2道功法，齿长扣跟漱玉经，你会发现整体的软腭、舌头全部用到，而且我这个功法是专门参考古籍教的。好，所以潘老师这一招大家要学起来哦，谢谢潘老师。2招。这个如果口渴没有带水的话，我觉得蛮好用的。是啊，好，接下来呢，刚吃了好吃的拉面，我想这2位明星应该有点紧张，因为要换你们上菜喽，欢迎大明星来上菜。今天要上的是什么菜？哎，是一个很简单的，叫做豆腐鲑鱼锅，但是加了味噌，所以豆腐味噌鲑鱼锅了。然后我们先放一点洋葱在那个砂锅里面，好，放一点点就好了，因为鲑鱼很多油脂。是的，像这个萝卜，通常人家会切块状或者切片状，我喜欢把它切条状的，这样吃起来就有点像面条一条一条的感觉。维文，我只有一个感觉，是你的锅太小，我觉得你根本放不下那么多东西。应该可以哦，因为我汤汁不多。是啊，对，都是料，有点像堡类，对，像堡类。哦，是堡类，是扎实的，对，没有用面条来搪塞，没有啦。吃完了就被抛弃了。你讲这个什么话？面条网最多也是他。哪有是潘老师，好不好？我们就这边有那个柴鱼高汤，柴鱼高汤，鲑鱼我是整个带皮带骨，你得买一片鲑鱼，然后把它切成带皮带骨的，因为带骨它的滋味也比较好，它那个味道也比较好。然后但带皮呢，它的油脂又够。其实鲑鱼我们都知道可以帮助我们睡眠，像刚刚提到打呼呢，还是有2点要提醒观众朋友，除了减重，你要就是如果体重过重的话，其实要减重之外，像很多人常常会有睡眠障碍，喜欢睡前喝一点酒，但是研究也发现，如果你本身已经有打呼的情形的话，你睡前喝酒会。哇，也是有浓汤的感觉。对了，加豆浆那个颜色、那个浓稠度，整个看起来就是不一样。鲑鱼味噌豆浆煲，成功还是失败呢？1、2、3，请举牌。哇，太好吃了！蜂蜜哈，在中医来讲，它的性味就是甘温润喉，所以降咳止气止呕。那我们来做一个蜂蜜香蕉薄。如果你本身已经有打呼的情形的话，你睡前喝酒会加重
打呼的一个情形。酒精它会使我们咽喉、声部的这个肌肉放松，就更容易堵住我们的呼吸道。对，所以其实很容易打呼。还有就是不要睡前吃晚餐，因为很多人就是晚餐时间吃太晚了，然后就容易胃食道逆流。那胃食道逆流其实容易使我们的咽喉肿胀，也容易加重打呼。这个蒟蒻吃出来，我自己喜欢加的，就增加一点那个饱足感。但这个要做的时候，一定要用那个滚水先烫过1分钟，它那里面有一些很奇怪的味道，才会把它烫掉。你在烫蒟蒻前那个热水里面，你可以点一点点盐巴进去。对啊，那蒟蒻那个味道释放的会更快。哦，加盖子会不快一点？有没有问题？它很快，萝卜切这样很快就好了。我们前面一开始讲到说，就是说用豆浆代替牛奶的部分，可是很多的家长就会担心，那这样小孩子的钙质会不会不够？或者是家里有人吃素，也是有人跟他说啊，你也不讲骨头啊，你也不讲骨泥啊，你安那好，你也能骨头，你也安那，那怎么去补充呢？豆浆补钙是非常困难的，但是我们还有非常多的食物都有钙质，像刚才吴师傅前面做的这个就面条这类的这个汤品，其实我们都可以放一点小鱼干，小鱼干的钙质含量很多，或者是我们可以在豆浆里面加什么芝麻。尤其是芝麻粉，黑芝麻粉里面钙质的含量是非常高的，甚至我们街边的小吃像山粉圆，钙质也很多。所以其实我们都不一定说钙质只能喝牛奶补充，其实我们有很多食物都钙质含量都非常丰富。好，对，要开锅了吗？不是，我说照这个速度呢，应该再问5个问题就可以了。他已经滚了。有喽，哇！好。那因为我们锅子真的不够大，所以我豆腐今天就先不下，不一定要下，对啊，挖一点就好了。对，挖一点就好。因为如果够大的话，才会比较好弄。而且其实鲑鱼你的蛋白质已经蛮多，因为鲑鱼的量蛮多的。对。然后我们先把那个味噌把它化进去。你这个豆子是已经烫熟了吗？不用，豆子最后像放就可以，它一下子在30秒就熟，因为我有切那开口。对啊，这又是哪一招啊？这个切这样豆子。就是你豆子拿剪刀先把它开口先剪成这样子。前后都这样打开，哎，这样子很容易就会豆子就熟了，豆子放又很漂亮哈，很像就不像豆子了，就像我们要放一点点那个味淋下去，那点米粒会比较甜，米粒是让它比较柔和一点，之后就把豆浆加进去，哇。也是有浓汤的感觉，这样就对了。加豆浆那个颜色、那个浓稠度，整个看起来就是不一样。最后再撒点葱花，就完成啦，这样就可以了。好，完成了。大明星的私房菜有没有成功呢？我们先来品尝一下。鲑鱼好甜哦，甜甜的。哦，它很甜哎。这个如果一开始炖久一点点，那萝卜甜会更甜。然后那整锅汤加上鲑鱼的油脂，然后所有的蔬菜。好，那个大明星私房菜带来的鲑鱼味噌豆浆煲，成功还是失败呢？1、2、3，请举牌。哇，太好吃了！全部成功，一致通过，真的非常的好吃，而且感觉做法也很简单，大家也可以参考哦。好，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是另外一个防打呼的神秘食材哦。中医师、营养师的守护健康教室来了，我要请2位这个美女医师们跟我们讲，到底是哪一个神秘食材呢？其实就是蜂蜜，因为蜂蜜它本身有舒缓我们喉咙的一些症状，包括红肿。比如像我们刚刚讲胃食道逆流的人，他可能长时间咽喉是属于肿胀的一个状态，那其实不妨可以利用蜂蜜来做一个消肿。那当你喉咙比较没有那么肿胀的问题，自然而然你呼吸道就会比较顺畅。其实今天主要教2个方法，告诉大家怎么样很简单的就分辨真假蜜。哦，太好了。那要不要先猜一下哪一个是真蜜？这样看得出来吗？我猜这个是真的，你猜这个是真的，因为我家的长这样，所以我猜不是这个。我希望它是真的。那等一下30秒之后，你就会知道家里的是真的还是假的。对，其实家里面不见得要有这种玻璃瓶，一般的这种保温塑胶瓶也可以。你就把蜂蜜倒到水，就跟我们平常泡这个蜜茶一样，一样的动作哦。每一个我们都把它倒进去。看起来看。为什么要有盖子呢？因为要摇晃，要摇晃一下。搅拌其实可能没有那么明显，所以摇晃的话会比较明显一点。这个也真的会，好像比较浓稠。对，麻烦沈丽雅跟我一起摇哈。好，要看泡泡。泡泡 OK， 很像古诗。哦，不是，这是手摇杯。OK， 好，那我们就好。OK， 哪一个泡泡一下就消失？这个，对，所以这个就是假蜜。耶，我家是真的，而且甚至这个
泡泡它可以维持好几个小时，因为我就是拿那个手对，然摇的。后第二个方式呢，为什么我们用透明的瓶子？是因为你看看哪一个字可以穿过去。哎，这么清楚，太清楚了，你就可以非常的明显。如果你家里买到的是字看得非常清楚，看得到字的就是假的，对，那就是假蜜。而且这个很容易记，因为真的蜂蜜就你摇它之后就蜜蜂就头昏就口吐白沫这样，所以就真的蜂蜜，对不对？对，所以其实用这非常简单的方法就可以检测自己现在家里有的蜂蜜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OK， 好，那中医师要帮我们补充一下。有像蜂蜜哈，在中医来讲，它的性味就是甘温润喉，所以降咳止气止呕。所以如果真的有这个困扰的人，其实我们平常就可以像蜂蜜泡水，然后泡的时候就是像营养师讲的，我们选这种气泡绵长的，然后它的香味是比较温和的，但是不会太香，太香大部分都是属于这种人工蜜比较多。哦，好就可以了。那接下来呢，我们有了这个神秘食材，就要换吴师傅上菜喽。厨师傻跟班塞，我们要做的是，我们就用蜂蜜来入菜。嗨哦，那我们来做一个蜂蜜香蕉薄饼。来，那准备的食材哦，就是准备一个那个水饺皮，对，1根的香蕉，然后真正的那个蜂蜜，然后双色的起司粉，然后一些绿色的一个所谓蔬菜，我们今天用的薄荷叶，还有这一罐，好，肉桂粉。肉桂跟香蕉超搭的，非常非常的搭。来，我们先把这个香蕉先把它处理好。好，香蕉其实做甜点，你可以选择一个就是比较熟的，另外一个就是比较不熟的。因为这两个做起来的它的那个口感上会有差异，一个是甜，然后有香气，另外一个会不熟的会带一点酸，脆脆的。哦，香蕉部分我们就把它切成薄片。是师傅，香蕉皮你要留下来吗？我不用抗忧郁哈，不用切太厚哈，因为等一下这个香蕉它在吃的时候，我们会把它做一个排整，你切太厚的时候也不好排。哦，好，擀饺子皮啊，这个水饺皮买回来哈，它会有个厚度。那我们既然是做一个薄饼，那其实它烘起来有点像那种披萨的薄饼那种感觉哦，所以你需要把它擀这个面皮，对，所以拿水饺的皮就可以，用水饺皮就好。那上面有一些粉，这个是固定的，你可以真拿个3张出来，在你的手上拿起来，你就把它拍一拍，哦，多余的粉就把它拍掉。你可以拿着3张，一次擀3张，就一次擀3张就好。来，从这边哦，进去出来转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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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它动作快一点就，哇哦，对不对？还有平均的。啊，有没有？是不是就很简单？是哎，要擀到什么程度？就大概它变薄了，来打开，就是变成薄。哇哦，有没有？对不对？这样还是3个哎，还是我以为你要把，你我以为你要把它擀成对啦。你上次擀面皮好像，我上次有点大挫败，上次对你在啊，宜兰没有看到了。哎呀，真是糟糕了。大挫败。你上次我跟你讲，我从哪里跌倒，我就要在哪里站起来。好，来3个。我不是说今天的，有啦，是啦，讲了老半天。是啦，来，我教大家讲一下，这3个你这样叠在一起，对不对？然后这样甩一甩啊，粉拍掉啊。我们这个这样多余的粉有没有啊？就掉了。怎么用啊，师傅？推进去，拉出来。你说这样推进去，然后拉出来，再转。啊，这个好很多啊，这个没有粘呐，所以上次应该是你那个面糊的问题。够了，看脸的啦啊，我的脸就是比不上。Selina饼皮大粗大概半公分，害我锅子还放不下。来，师傅你怎么都选你擀了啊？你擀了放上去，超过盘子了。完成了，耶！这个没有粘呐，所以上次应该是你那个面糊的问题。师傅那个对。啊，这样子我在录影，师傅也不敢。只是很奇怪，就是吴师傅擀都不粘，你擀就粘。潘老师，加油！潘老师，你就给我一点信心嘛。够了。啊，我们这是看脸的啦啊，我的脸就是比不上。这样还 OK 吧？只是好像没有很圆嘛。哎，不会，这样就不错了。漂亮耶！你看，我果然就站起来了。好，
在这个上面哈，我们就撒一点起司粉。那第一个它有一点咸咸的，有粘性。哦，那再来等一下，它的香气也会比较足够。这要包起来吗？没有要包起来，没有包起来。哦，没有要包起来。对。自从你包起来也是包失败之后，我就尽量能铺上去就铺上去。好，来这边就交给你铺，转过来，我来热锅子。全部我破。在家里这道菜哦，其实你用平底锅就可以做了。哦，在平底锅呢，你就常煮菜的人，你就用点热水。把它滚一滚，做个清洁。清洁完之后呢，你就把它擦干。像我们这个抹一点点的油量进去就好，不能多，对不对？对，不需要多，不需要多哈。它主要原因就是呢，让这个锅子里面有一点油量，面粉在吸收的时候，底下就会有点酥脆感。哦，那你纯粹就是直接把它排进去也可以，你的锅子不粘锅效果，如果是很好的话，哦，它有点像烙饼那种感觉。对，好的哈，你就拿你的锅铲，来，刚刚你是不是这边也抹一点油？对，就是它，对，锅铲抹一点油。啊，这个你就可以像学那个人家烤披萨一样，有没有？是。咚，滑进去，有没有？再把它推出来。所以这个油这很重要，抹一点油，它才不会粘住哦。你擀的饼皮还真的真大呀！对啊，Selina饼皮大出大概半公分啊，害我锅子还放不下。哎呀，我怎么知道？我想你们都没有说要停呢。本来师傅算好可以把结果只能放5个。哦，所以大小其实你可以看家里的锅子大小哦。尽量塞，尽量塞。可以啦，可以啦。可以啦，明天想想可以啦。不错啊，真的有进步了。Selina 真是上天派来磨练师傅。好了，师傅，你刚刚把小的排中间不就好了？温度上来之后呢，你就把它转成小火量，来盖子盖起来。底下再煎，上面再烘，哦，这样的效果其实非常好。你会看到这样的效果，它上面会产生水蒸气。对，那你进烤箱也可以，上下火的时候，你自己要抓一下它的一个受热的程度，大约超过200度的上下火，可能你就真滴在旁边看，上色了就好。哦，不要让它的水蒸气一直蒸发掉，因为有时候我们进烤箱，有时候烤出来的东西都会干干柴柴，因为你要抓里面的熟水度，可是时间拉久了，东西会变柴变硬。我们在等的时候，请这个中医师帮我们补充一下，就是远离打呼还能做什么事呢？其实打呼最重要的哈，我觉得还是要有一个很好的睡眠品质。那如何有一个好的睡眠品质？就是说在睡前可能不能够情绪太激动，你可以做一些放松的运动，比方说你可以练练瑜伽，然后练练今天教你的这个就是吐舌运动，或是潘老师教的这个叩齿，以及其他招像法长舒、敲百会，以及让身体放松的运动。因为身体在没有压力的情况下，它就不会紧张，然后你的肌肉不会紧张，它就不会产生这种打呼的情况。再就是平常的饮食哈，尽量的均衡的饮食可以让我们的肌肉的活力比较好，然后再加上我们适时的训练这个喉部的肌肉，整体这样子搭配，就可以让我们这个打呼的现象减缓很多。也请陈医师帮我们补充一下。好，要预防打呼啊，就2个重点。第一个重点呢，就是要保持你的颈部要成一直线。尽量在睡觉的时候选择可以让你颈部成一直线的枕头。那第二个就是肌肉张力哦，刚才教了很多的动作，它不外乎就是训练我们的这个肌肉张力，让它保持比较结实的状态。然后你知道，我们锻炼肌肉其实会燃烧脂肪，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观念。当然，我不是要让大家变成健美先生啊，只是说在你这个局部的这个咽喉的肌肉，很多人可能都疏忽了。你如果做锻炼的话呢，其实那个就不容易打呼了。好，这个平底锅呢，我是要把它晃一下哈。那角度均匀，角度让它均匀一下下。你看它水蒸气快要成水滴了，对不对？这表示说它里面熟度已经 OK 了。来打给大家看哈，有没有？它开始化掉了。饼皮的部分，对，饼皮它就已经蓬起来了。好，可以看到饼皮蓬起来之后，表示说底下它的一个所谓的煎的香气就已经出来了。来看你的已经变滑了。对，好，现在已经会滑动了，对不对？好像一朵花哦。再给大家看一下它背面，就会产生像这样子。这就是有名的香蕉花嘛，有没有？好，对，像这样子。香蕉花。对呀。对。好来，这个熟成度就已经 OK 了。这个总不用翻面了吧？这个不需要，这个不需要哈。这是开口的那种。对。好，打开，这就可以拍拍。这用这个香蕉的香气很足。其实上面的这些水果类或者是一些干果类，其实你都可以把它放上去。干果类啊，放点坚果都可以。而且像师傅这道料远方，他没有把蜂蜜拿去加热，不然里面的营养价值就容易被破坏。哈，对。好，拿一双筷子。师傅，你怎么都选你擀的啊？啊？很自然而然的。没有啦，因为你擀的放上去超过盘子了。那就修个短啊。来，肉桂粉，肉桂粉，对。
可以让你解腻又有香气的。这时候撒一点上来，撒点上来。其实你不讲，没人注意到；你讲了，人家才注意。二厨就是很在意这些东西，来这边，不然他怎么会是二厨？这边是你改的，所以等下这边要试吃的，要给我们吃的。那我要加很多。你看又来了，好了，没有啦，苦肉桂不行，对，肉桂真的不行。来一点点薄荷叶，就把它放上去。薄荷叶是可以直接这样生吃的吗？可以啊，你就把它泡一下水哦，哈，一定要泡一下水，或者是你有一些什不知道是什么味么道。一样一样就凉凉的，像口香一点糖。点小苦。干燥的这些水果没干裂的，你也可以把它点上去。好，就蜂蜜，超半匙的量拿起来，这段滴滴滴滴滴，对不对？就可以化了，有没有？所以这个数量你可以自己家里每个年龄层，如果小朋友喜欢吃甜，还就自己加甜一点。因为这香蕉已经带甜了，所以这个甜味的，对。好，完成了。薄荷叶，来，你们请开动啊！刚刚那个是比较不好的，比较好的现在才盛盘啊，你看一下啊，这是我刚刚自己弄的，怎么样？口感如何？非常好吃，还有香蕉的香味。蜂蜜要多还是少？很够。我觉得没有一般就好，一般就可以了太甜了。因为我想说这比较特别你要吃整个啊，对，我想把它卷起来啊。够个人造业，个人造业，个人单我啊。觉得香蕉跟 cheese 搭起来蛮特别的，咸咸甜甜的，带了蜂蜜的味道所。以蜂蜜不能放太多，但一点点就够。然后那个饼皮啊，再加上那个蜂蜜的滋味，好香哦。因为酸酸的感觉像苹果派有，那个画龙点睛的效果，肉桂粉哎，味道很好。每一样东西都很好吃哎。然后最后再请潘老师帮我们补充一下喽。对，很重要的是美国睡眠医学会提供给我们打呼人的几个建议。第一个就是呢，他仰睡比较容易打呼，所以要侧睡。所以如果你仰睡打呼严重的话，侧睡基本上可以降低非常多打呼的机会。另外就是说呢，因为你睡觉的时候姿势是常在变换的，所以不一定能够维持一直侧睡的姿势。所以他们是在睡觉前拿一个小网球，直接贴在这个背部。拿这个胶带贴在背部小网球，所以你在睡觉的时候，你只要是仰躺，它就会侧开，非常不舒服。对对对，所以就会固定的让你侧睡，这一招是非常好用的。第二个就是说呢，床呢要垫高，床头垫高15度的角度，整个垫高。所以因此呢，你只要头是有一点仰角的话呢，舌头就不会往后掉。是，所以打呼的情况也会下降。这是目前我们美国睡眠医学会给大家的建议。甚至更严重的人可以试试看放榴莲在后面。不行啦，打呼已经很可怜了，因为打呼其实会影响睡眠的品质，然后也会造成一些后续的这个慢性病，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注意自己打呼的状况。然后今天教的 paper 呢，也希望大家都可以学起来，有帮助喽。谢谢所有专家们，谢谢嘉宾，大家晚安，拜拜。